从前从前有个翩翩少年，年轻气盛，青春就是本钱。以下誓言发在毫无悬念，浪费时间以为总有明天。可惜的是，天塌不从人愿。曾经少年，如今已中年，不急不躁，不难一块，还懂得回头徒恋一生尘埃。爱像上天上一句话打来，当时渴望有人爱，越过了放开，不好也不坏。空气中白云装满茫茫的舞台，时光的时代，你们走太快，我的青春小鸟一去不回来。人生的竞赛，别把我淘汰，因为大树我有人脉，因为经验无可取代，因为人到中年还是那么帅！哎，老鹰，有好料给你看哈！哈哈，你看看这个场景是不是有一点似曾相识啊？就像当年我们坐巴士去训练的情景，你看，哎，你打来就是为了这个啊？我很忙的，挂了啊！哎，等一下，哇！搞什么鬼？怎么突然刹车？开门！我去看一下。大姐，值钱的东西全部给我拿出来！全部拿来了！快！钱！快点！我这个！阿牛，你们4个对3个，有机会赢。听我的空门行事。快点！阿牛 ，attack now！ 遇到我们，算你倒霉。25500点，走得我疯疯癫癫。这场战役好多年，输赢早就放在一边。人生不来细之言，不要说我很可怜。再傻又哪绕几千，我依然要风度翩翩。创业人生，男人的模样，遍体鳞伤抵不过心中的微光。末日前夕，我说了算，都倒数了，疯狂才是正常。轰轰烈烈打一场，生命中最后的灿烂。谢谢你陪我一趟，一起来见证我的光。该走的路我已走完，没后悔没遗憾。爸，我不孝，来晚了，这仇我一定会帮你报的。
下一场。谢谢啊。虎哥拍完了，可以换衣服收工了。虎哥，虎哥，收工了，导演喊卡了。虎哥，该不会真的死了吧？啊，虎哥！哎，什么事？收工啦！啊，收工了。对对拍对。完了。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因为我耳朵不好，没有听到。哎，叫你很多声呐。是吗？谢谢，sorry。下班了，下班了。收工了，收工了。好，谢谢啊！拜拜，谢谢你啊，拜拜，导演。哦，阿虎，这是我私人给你的，谢谢导演。不要到处说啊。我知道，又不是第一次。哎，如果不是躺棺材不吉利啊，树成大哥就自己躺了，其实轮到我，对不对？哎，对，导演啊，以后有什么角色找我，我什么都可以演的啊。我等你电话啊。OK， 谢谢你，拜拜。哎，树成大哥，好，你的戏拍完了啊，树成大哥啊，你觉得我刚才演的怎么样？可以给我一点意见吗？我说话很直的，你可以接受吗？哦，可以。那我就直说，你刚才演的很没有灵魂，演死人也有灵魂的。当然了，演死人也是有技巧的，你不能演到好像在睡觉一样。哦，没有，我刚才有憋住呼吸，跟睡觉不一样。可是你没有揣摩出那种冷冰冰的孤寂感 ，still serene and slumbering。树成大哥，你是不是要去第5波大拍英文戏啊？开始练习英文啦？我跟你讲，如果他们要找替身的话 ，remember to hit me up，OK？ 哦，对不起，跳话题，你继续说简单一点的。好，那我告诉你，表演这门艺术，懂的人自然会懂，否则的话，我怎么说你也不会懂。这就是替身跟演员的差别。哎呀，树成大哥，下一场戏到你了，第5集19场。OK， 树成大哥，你的话我谨记在心，我回去会好好研究的，下次会演得更好，不会让你失望的。OK， 好，加油，谢谢你啊，拜拜。真的 OK 了，不错嘞。老板，照旧啊。没有，我觉得。哎呀，今天怎么这么迟？我们都吃完了。拍戏哪里有固定的时间 ？Overrun 啊！又跑去演戏啊？是啊，哎呀，我跟你说，本来我不想接的，但是啊，导演跟我说，这个角色除了我，别人没有办法演。哦，什么角色那么厉害？演陈树成咯，因为每个人都说，我是全新加坡最像陈树成的人。哦，你去做替身啊？他为什么要替身？有危险动作？算是啦。来，照就照。哎呀，来，肚子饿了。哎，老板，等一下，今天的鱼片好像少了嘞。小碗的5片，大碗的7片，真的。你确定？我煮了那么多碗，当然确定啊。你是人，不是机器人，不会错。你不信的话，你可以数一数啊，我保证啊，是5片。这么有把握啊？敢不敢跟我打赌啊？怎么赌啊？如果不止5片的话，你请我们喝啤酒。谁怕谁啊？哎呦，不怕虎啊，你最怕老虎了。我跟你讲，来 ，OK 啊，我们来算啊，哎呦，1、2、3、4、5、6。你这个叫做作弊，不算。我哪里有作弊？明明是6片嘛，你看，1、2、3、4、5、6。哎，是你在里面剪断他的。你看这个人真的是，怎么可以这样呢 OK， 啊，不要生气，跟你开玩笑的。你知道你的鱼片为什么这么容易断成2片吗？因为太新鲜了。你这张嘴啊，我真的是拗不过你。
没办法，我活到70岁，什么都没有，只剩下这张嘴，你就让我赢一次啦。千万别这么说，人生没那么容易输的。2年前呢，我曾经是一间大公司的主管，结果被裁员，一直找不到工作做。后来呢，还跑到沙包店那里去洗碗补菜。可是我从来不认输，也不放弃。经过了一番的努力呢，终于呢开了这一家档口，卖了鱼片汤，当上了老板。所以说，只要你不服输，你的人生绝对不会输的。我喜欢你这句话，我们绝对不能认输。但是老板呢，他愿赌服输，没有请我们喝啤酒喽。好了好了，算我怕了你了，请就请。哎，小曼啊，啤酒1桶啊，算我的啊。谢老板，谢。我都说了，老板是好人。Daniel， 这表说你欺负他，有没有这回事？是他自己要跟我 battle 的，打不过我就说我不理他。你们是同学，不可以打架，打架是不对的。你们要好好相处，相亲相爱，知道吗？你如果再欺负他，我跟你爸爸妈妈讲。你干嘛不说话？明明是你要跟我打的。哇，在我面前你还敢推我的孙子啊？不是，只会躲在后面哭。哦，你很喜欢动手是吗？来了，打我了，来。你叫我打的啊！你不要等一下说我bully old man。我不会讲你bully我的，来。为什么停了？再打了，来了，再打了，再打了，打了，不敢打了，打了，不敢。人呀，要做好孩子，不可以动不动就要打人，知道吗？你们是好同学，要做好朋友，手拉手一起走。来，拿你的 bag。来，我们去吃 ice cream。来。Thank you。但我要去补习了，拜拜。爷爷，你还好吗？好。爷爷，那边有 parrot。哎，我们过去看看。在这边，这边。小爷爷，小爷爷。这边。笨蛋，闭嘴。爷爷。啊？你好厉害，你真的不痛吗？哎呀，爷爷只是反应迟钝，痛也迟钝。啊？爷爷以前当兵的时候有练过的，你不可以学爷爷哈。这边，如果有人欺负你，跟爷爷讲，爷爷会保护你的。谢谢爷爷。这边，爷爷。去电视台啊？啊。你是拍戏的，还是新闻主播？我好像没有在电视上看过你的。我是做幕后的。哦，那是导演咯，还是监制，还是摄影师？编剧。哦，编剧啊！哎，我很 lucky 嘞，这是我第一次载到编剧啊。之前呢，后任、速成我都载过啊。我真的很喜欢他们呢。哎，你知道吗？我是看他们的戏长大的。你参与过什么作品啊？很多。哎，去年呢那部什么《青春小鸟》啊，很好看嘞，我很喜欢哎。你有没有参与啊？哦，我一猜就中了。哎，你们当编剧啊，真的很辛苦哦，精神压力也很大，每天要想故事啊，想桥段啊，不容易哦。你要不要一些创作灵感？我有嘞，免费送给你。啊，Okay, quiet, right？ 好。哦，你是 I 人啊？你不喜欢聊天啊？不可以这样，你当编剧的不可以当宅女，要不然呢，你也不知道自己错过了什么东西呀，对不对？
你看，今天我们相遇啊，算是有缘。虽然我是个 Gap driver， 但是我是个有故事的人哦。一股黑暗的势力笼罩着整座美丽的花园城市，如同末日即将降临。幸好出现了一位神勇的战士，他无惧黑暗，他伸张正义，他百发百中。是他让这座绝望的城市重现希望。他就是乌鸦终结者。不要怀疑，乌鸦终结者就是我。那时虽然我已经离开了 SOF， 但是为民除害的精神还是有的，永不变的。你看，你以前是 SOF 的？是啊，我都跟你说啦，我是个有故事的人啊。当时我射击的准确率啊，高达99.98%啊，是全新加坡第1名。很多外国军人都来向我讨教啊。哎，你看第2张，那个日本Ichiro。哎，安哥看路。你放心放心，我是眼观八方的。安哥，我开会要迟到了，麻烦你专心开车好吗？你放心放心，我除了枪法准以外，我时间也会算得很准的，一定会准时把你送达的。坐稳啊，抓紧啊！等一下，安哥，不要！讨厌没事。安哥，不要，安哥，吓死人了！没骗你吧？早了2分钟。等一下，这是我的名片，如果有需要，打个电话给我。PhD Private Hire Driver。拜拜。这个我一定要教会那只鹦鹉叫 Xavier。我们明天再去找他玩。好啊，拜拜，耶！耶！奶奶，爷爷刚才带我去吃 ice cream， 我们还去看 parrot。是啊。什么事？爸，你自己看，有人send到我们家长的 group chat 里面。我们要怎么跟人家交代？你们误会了 ，Xavier 被他欺负。有什么事你应该先回来和我们商量，而不是把小朋友弄哭。小孩子做错事，一定要当面跟他讲，他做错了，他才会改。我们以前啊都是用这种方法来教育小孩子的，我不觉得有什么问题。你不觉得有问题，就是最大的问题。好了，你爸以后不会这样了。干嘛？我去找对方家长解释一下。好啊，你约他们出来，我亲自跟他们说。不用了，我们会处理。还有，从明天开始，我会亲自接Xavier放学，不用麻烦你们了。去冲凉，快点！你怎么这样嘛？阿龙啊，你1个星期驾6天的车，太累了。没办法，有女儿要养。他在酒后应该花不了多少钱。你们有讨论过他的消费习惯吗？我跟他妈妈离婚的时候，我答应过他，会每个月给他3000块。新币啊？只是口头上的承诺。是啊。那应该可以协调的啊。说好给多少就多少，我不想食言。哎呀，就给3000块马币嘛，那不算食言啊，也对哦，我怎么没想到啊？说曹操就到，这个女人啊，真的是很长命哎。
你的 timing 真准哎！我刚好有事想找你谈。什么事啊？你先说。离婚时我答应过会每个月给你3000块，但是我好像没有跟你说过什么币，所以我是想……你不要跟我说你要给我马币哦。没得商量吗？不行，我跟你说，我今天打来就是要跟你聊这件事情。悠悠她刚刚毕业，她要继续升学的话，需要一笔额外的费用啊。你是说还要加钱呢？女儿又不是我一个人的。你也知道女儿你有份的哈。请问这么多年来照顾她的人是谁呀？你负责费用不是理所当然的吗？那你别忘了，我还有自己的老公跟小孩要顾呢。我也有我自己的生活要过啊。哎，你看。你这个色老头，没有钱还学人家交女朋友。我70了，人家这个年纪啊，都在享清福了。我一天还要开10几个小时的 gap 哎。请问当年是我拿着枪逼你跟我结婚的吗？逼你跟我生小孩的吗？你现在后悔了有什么用啊？我真的不懂得怎么跟你沟通，放了。真的是。一定是他。哪来？你看，赡养费我可以不跟你计较，但悠悠是你的责任，你自己跟他谈，看他接下来需要多少钱。好，先这样，有什么再联络。我讲过多少次了，在家里别整天开着冷气。我刚从外面回来，天气很热。我们家里不是 shopping mall， 电费很贵啦。你怕热的话，可以打开窗口，让空气流进来，那样不是很凉快吗？今天的报纸呢？忘了买了。叫你做点东西都做不好。肚子饿了，多久有得吃啊？快了。爸，有没有看见我放在第2个格子的干贝啊？怎么找也找不到，你有没有看见？我拿去给国义他们了。为什么？什么的为什么啊？那是我买的，没问过我拿去送人。国义是你弟弟，不是别人。一家人有需要这么计较吗？不是我要计较，好了，我先洗澡。煮好了叫我啊。几粒干贝唠唠叨叨，莫名其妙，以前都不是这个样子了，那性格越变越怪。更年期找到了。猪肉煮太久，肉柴了，汤呢没有味道，菜又太咸。你今天是怎么搞了？连饭都煮到软软烂烂的，讲你2句就摆个臭脸给人家看。如果你这个脾气不改啊，等阿亮不要你的时候你就知道。不用等了，我们已经分手了，满意了吗？什么时候的事啊？今天早上。一定是你说话太冲了，没好脸色给人家看。你什么事都不知道就先怪我，做错事的人是他好，不管谁对谁错，现在不是论输赢的时候。你听我讲啊，男人很简单啊，待会呢你打个电话给他，撒娇2句就没事了。你不要再说了，我现在没心情听你说教。你看你就是这个臭脾气，不听人家讲。他跟别的女人在一起了，一脚踏2船。他们连结婚戒指都买了，我还像白痴一样每个月进钱存进我们的联名户口，怎样？我够笨了吧？还帮他打扫房子。怎么不早点说？你有机会跟我说吗？一回来就嫌这个嫌那个，冷气也不给我吹。哎呀，别哭啦，这种男人不值得你哭，就当做是一场教训，以后呢就淡眼识人。
别傻傻的把垃圾当作是宝。是我笨，是我傻，我什么都不好，我什么都不好。哎，我没得罪你啊！啊，你干嘛对我这样？我还帮你开冷气啦。10、9、8、7、6、5、4、3、2，哎呀！走开啦！等一下傻到要我还带你去看医生。哎呀，你这个人呢，就是这样，动不动就发脾气。哎，你啊，如果继续这样，吃亏的是你。你应该学学你弟弟 ，EQ 高一点，有话好好说。他这么好，你干脆搬去他家跟他住啊，就不会整天对着我这个讨厌鬼了。你以为我不想啊？那你去呀，去找国义呀，不要跟我住，没有人跟我住。出门了，啊，大姐吃饱了没有？饱了，没有吃啊。买回来吃啊。站住！你是不是偷了我的东西？没有，我没有偷你东西。站住！你是不是偷了我的东西？没有。哎，站住！你是不是偷了我的东西？没有。站住！你是不是偷了我的东西？哎呀！那些不被看好的孤独，那些说不出口的辜负。开门！哎，老兄啊，你不要睡觉，别人又睡觉嘞。我小声一点。不是大小声的问题，是拜托你不要拉这种死人歌，听到我快变抑郁症了。哦，明白。还有啊，你打喷嚏这么大声，好像大地震一样。哎，你是怕人家不知道你还没有死啊？这么爱说存在感？哎，你说话不要太过分了。我讲事实啊。事实，最爱刷存在感的其实是你。我有吗？你明明是跑龙套的克雷菲，却骗人家说你是演员。克雷菲也是演员呢。是哦。当然了，你不相信，你可以问 RGBD。不用，你喜欢就好啊。你说是就是。哎呀，不要扯这么远了，我是来警告你啊。警告？对啊，如果你再制造噪音的话，我就怎么样？我就报警。哎，干嘛？你以为我真的不敢报警啊？好！气死人了！哼！爸，喝水啊。
我还是打给姐好了。你干嘛打电话给他？哎呀，你这样跑出来，她会担心的。是他把我赶出来的。姐刀子嘴豆腐心啦，她怎么可能忍心赶你出来吧？你们不用帮他说好话，他的脾气我最懂。如果这次他不亲自跟我道歉，我就不回去。可是爸，你要跟伊登挤一张床睡。是啊。爷爷，这是今天老师教我们做的。哎呀，伊登这么快就学 Solar System 啦？我还会背哦，你可以考我。啊？这个是什么 ？Mercury。这个呢 ？Venus。还有这个呢 ？Mars。老师说它是热点的，好像沙漠那样。哇，这么复杂。哎，没关系，今天晚上睡觉前你再解释给爷爷听。你今晚在这里睡？欢迎吗 ？Of course， 耶！我把东西拿进你房间来。哎呀，爸小心啊！喂，姐，发生什么事啊？哎呀，我这边住几天？啊？你不管了？啊 ，OK， 拜拜。天哪，我要跟你讲，你快去吧。哎，阿牛，我跟你讲一个好消息。什么事这么开心啊？红姑中奖了。中奖啊？中什么奖？多头奖啊？那个 supermarket 的 lucky draw。是啊，是旅游券，我们可以一起出国旅游了。好，出国旅游？哎，是啊，博各潇洒走一回，刚好抽到6个名额，我们可以大家一起去。哎呀，不够啊，又不是 Bangkok。对了，不够有什么好玩的？对呀，免费的他们还嫌弃。对呀，我老婆请你们去，你们没有说谢谢，还泼冷水。不过哈，不够啊，真的不好玩呐。是咯，哎，这地方我很久以前去过了，就只是吃榴莲、看看树，很无聊的。还有啊，还要坐长时间的 bus， 屁股会痛的。哎，你屁股受得了吗？哦，对哦。哦，好啦，算了，大家都这么嫌弃，那我就自己去。我顺便去找倩文，帮她庆祝生日。去找倩文？他的生日要到了。是60大寿。哦，哎，谁是倩文？我给你看。哎，要等多久？耐心一点，美女是需要时间打扮的。美女，你确定？等下又好像上次一样，来一群美到吓死人的阿姨。你放心，我已经向我朋友交代了，他会帮我们严格把关，保证来的全都是美到让你起死回生的大美女。真的吗？不要吹牛啊！哎，没骗你，而且还听说其中一位是空姐呢。空姐？那会不会穿制服来？哎，你回家叫老婆穿给你看啦。都成家立室了，还不按饭点？对，我只是好奇嘛，我才不像你们头脑那么肮脏。我心里只有我老婆。那你还来？我是来帮你们凑人数，不然我就走了。哎，你冷静，坐下，不要在他们的面前丢脸好吗？
男人大丈夫，做事光明磊落。来，要追空姐的举手。我，哎，你皮痒是吗？信不信我告诉你老婆？我阿弟啊。哎，阿妞，你呢？我喜欢谁？我喜欢他。旁边那个。 You out。看来我们2个人公平竞争吧，赢的人追空姐。好啊，来啊，谁怕谁？上，来。喂，你也要追空姐啊？3、4、6，快点！8，快点！9，加油！10、11、14、15，老鹰加油！17、18、19，追一个！加油！20。手啊！让你追。哎，其实不过这个地方啊，鸟语花香，山明水秀，它比 Bangkok 更适合我们这一群出世比较早的年轻人啊。你不是说上次你去过不够，觉得那个地方很无聊不好玩？哎，上次是上一次，这一次跟你们一起去，应该会比较好玩的，对不对？啊，对，这里比较近，3个多小时就到了，我喜欢。刚才你明明说路途遥远，坐长途巴士会坐到屁股痛。刚才是刚才啊。我看呢是你们2个没有追到人家，哎，是不是这个比较帅的把他追走了？难道他是？咦，好臭啊！想必不臭，臭必不响。不臭的。来，坐下来。最近常失眠，胸口闷闷的。对呀，心情不好，还是家里有事儿？家里养了11年的旺财走了。节哀，肠胃不适的时候就揉内关穴。这个位置呢，是当你失眠、心情难受、想哭的时候，可以按这个啊，看看那个，对，这个是什么穴啊？谢谢老鹰。客气。老鹰，下个星期1有没有空？什么事儿？我们要去博购玩，顺便找倩文，然后帮她庆祝生日。还有谁去啊？我们呢？是啊，我们几个。哦，还有阿豹。不了，你们玩得开心点。哎，都这么多年了，你还没有放下？哎，老鹰，不要这样看不开。当年那件事，你也知道阿爸不是故意的，对吗？你到底恨到什么时候？这样不是很痛苦咯？放下吧。现在才放下，那之前几10年不是白恨了吗？小气鬼。从前有个翩翩少年。大家好，我是你们今天的领队小麦。恭喜各位幸运的抽中了由我们旅行社所赞助的 Bangkok 潇洒走一回欢乐游。旅行期间，如果有人需要上洗手间，可以随时跟我说，我来安排巴士停靠。祝大家玩得开心，有一趟愉快又享受的旅途。谢谢。
来，有好料给你看哈。哈哈，你看看这个场景是不是有一点似曾相识啊？就像当年我们坐巴士去训练的情景，你看，哎。你打来就是为了这个？我很忙了，挂了啊！哎，等一下。哇！大姐，值钱的东西全部给我拿出来！全部拿出来！快！钱！快点！我是！遇到我们算你倒霉。Ready, copy. Gentlemen, mission updates. We have a hostage situation at the ambassador's residence. Multiple hostages, including the ambassador's daughter. We have 3 confirmed tangos, possibly more. Team Alpha, Sector 1. Bravo, Sector 2. Team Charlie, Sector 3. Sniper, get into position, provide situation updates. Yes, sir. Position ready. Assume that there are booby traps. Don't take anything for granted. Room clear. Stand back! I said stand back! Easy. Bravo, secure the rest. Target on sight. I'm ready. Long anytime now.你没事吧？没事。25500天，走得我疯疯癫癫。这场战役好多年，输赢早就放在一边。人生不来细之年，不要说我很可怜。再撒又那几千，我依然要风度翩翩。管他的有没有明天，避过子弹，避不过时间的摧残。收拾拐杖，仰天长叹，老了就老了，那又怎么样？一起倒数，一起狂，我不想这样被埋葬。
天堂。人生古来稀之年，不要说我很可怜。